大家好，我们一起来学越南语。今天我们来上实用粤语轻松学的第二课。那第二课呢，主要是教大家什么？首先，我们教大家分辨子音和母音的部分。上一课我们已经知道越南语有29个字母。那其中29个字母有分成子音跟母音，那可能有很多人会知道说，子音就是 A 啊，子音就是 B、C、D，然后母音就是 A、E、I、O、U。但是如果要问母音跟子音有什么差别，要怎么分辨的时候，可能有很多人没办法马上讲出来，所以我们就可以看。首先，我们看母音。母音就是说，当我们发出声音的时候，那气流就直接从喉咙松出来，没有碰到任何的部位阻碍，只有我们的前面嘴型或者舌头有动，那每一个变动就会出来不一样的声音。那每一个变动的代表不同的母音。因为它有不同的声音嘛，所以，在越南语里面，母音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就越南语跟台语或华语不一样的，就是说，有的字它只有子音而没有母音，但是在越南语，每一个字有可能是没有子音，但是一定要有母音才可以。那子音呢？子音的差别，发音的差别在于结构。它跟母音不同的在于说，当子音发出声，要发出声音，要发出子音的声音的时候，气流会从喉咙松出来，然后会卡在某个不同的位置，或者是它有不同的发音方式。那每一个不同的位置或不同的发音方式，会造成不同的音，所以它会不同的音会写成不同的字，所以这个就是有差别。所以呢，每一种发音方式跟气流阻碍的位置，就会出来不同的子音。那比如我们看这边的一个，前面这个是母音，后面这个是子音，我们试试看。这个母音我们是啊，大家一起发音这个看看啊，然后大家感觉看看我们的气是不是直接出来，没有碰到任何的地方。但是这个我们发音不，大家在发音的时候是不是有感觉我们的嘴唇双唇就要先闭住，再爆发出来。所以它就跟啊就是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让我们知道是母音跟子音的不一样。那首先我们看越南的母音，在29个字母里面，有12个字被当作母音。那这十二个字呢？这十二个字母，它就是从拉丁文的六个字母。就是延伸出来，那有的是用完整的那个拉丁文字的那个，那有的因为越南语的音比较多，所以它要加上不同的符号，代表不同的音。那比如在这边，我们就看到，比如第一个是啊，它会延伸出。另外两个不同，那刚好这两个属于短母音，那大家要记得这个短母音跟一般的长母音它有不同，因为短母音不能单独存在，到时候我们学韵母的时候我们会看得更清楚。那只有这两个是短母音，其他都是一般的长母音，所以不是。有符号的字母就是短母音，而是只有这两个才是短母音。那等一下我会用一个
位置的方式让大家看每一个字母发音的不一样。所以我们在背那个词汇的时候，越南语的词汇的时候，我们不能依那个英文的 ABC 的去背，因为如果你用 ABC 的那种去背的话，你会忽略了它在字母上的这些符号，或者是你还要用那个另外一个说法去讲这符号的话，就会很累很痛苦。所以我们就直接比如是这个啊啊呃 A A一，那这个也是一，发音是一样的。那这三个是 O O E U E， 所以刚刚大家听的好像每一个音都不一样，但是要如何去分辨每一个音不一样，因为看起来字都一样嘛，那我们就可以用它的位置去看。因为我们刚说母音它的不同，每个母音不同是嘴型的形状不同，舌头的位置的那个不同，所以我在用这个就是把它分为三个不同的，比如第一个舌头的位置在前中跟后，那嘴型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下巴打开的，就嘴巴打开的程度，就是高的话嘴巴打开比较小，中的话就是微开，低的话就大开。那在这样的表格我们就可以分成很清楚，那我建议大家要记这个，因为它会影响到我们后面会使用不同的那个写字会有影响。所以我们再看一下，前面有三个，中间有五个，但是其中有两个红色的，这两个就是短母音，然后后面也是有三个，所以其实我们先学习九个音，但是有十个字，因为这两个字 I 跟 Y 这两个字的发音是完全一样的。那我们先看前母音的发音，这三个字的发音重点是如何呢？第一个字一，它是一个母音，对，那它可以单独作为一个韵母，或它也可以跟其他的尾音结合为更复杂的韵母。那在发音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这个嘴型，就是发音的时候下巴位置不动，就是我们没有拉下巴，嘴角往后，然后发出就是把气松出来，就是发出类似注音的一的这个声音，来大家一起来一。在发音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你的嘴型怎么变化，一起来一，好，有感觉到吗？一，来第二个字，就是拉丁文的一，但是加上一个帽子，但是越南语发音是 A，那它也是一个母音，一般的母音，不是短母音，然后所以它可以单独作为一个韵母，或者也可以跟其他的韵尾结合。那在发音的时候呢，大家看一下嘴巴微开，就下巴拉到中间的这个位置，就是嘴巴微开，嘴角还是往后哦，因为我们这个是舌头往前，所以嘴唇嘴角就要往后，然后发出类似 A 的声音，所以大家发音 A 看看，你在发音的时候可以感觉这个我们的嘴型是不是跟这边的嘴型是一样 A， 来大家再发一次 A。 好，第三个 A， 这个也是母音，然后一样就可以单独作为韵母，也可以跟其他的韵尾结合，
所以在发音的时候呢，我们下巴要拉到大一点，拉更大，拉更大的时候，嘴角当然也会往最很后面，然后感觉舌头会看到的。那在注音里面，在中文的注音是没有这个类似的这个音。来，我们一起看看 A， 而且有没有看到舌头会看会掉出来了 A。 OK， 再来一次 A。 好，我们再看一次 E。A， 好，这三个就是我们的前母音。那现在我们看中母音呢？中母音的第一个字是拉丁文的 U 加上一个耳朵。那这个呢，它也是一个一般的母音，可以单独作为一个韵母，也可以跟其他韵尾结合。然后在发音的时候，我们看嘴巴不动，嘴唇或者是舌头都不动，直接把气松出来。大家看这个嘴巴，它几乎没有在动的，只是在要微开，让那个气要跑出来而已。来，大家再试试看。OK， 第二个中母音一样有一个耳朵，但是这个耳朵放在那个拉丁文的 O 上面，那这个我们是发音 ，那这个字好像是比较简单，因为发出很像注音的 ，的声音。那我们看嘴巴是微开的，但是嘴角没有往后哦。再来一次。好，第三个就是啊。所以这个就是嘴巴张开最大。啊。大家试试看。这个啊的也是一个母音，一般的母音。它就是可以单独作为韵母，也可以跟其他尾音结合，它发音注意嘴巴最大。来，再来一次啊。来，我们再来这三个，再来一次啊。好，第三组就是后母音。后母音就是意思是舌头往后，那舌头往后当然嘴唇就要往前，所以我们看第一个字是乌，那我们看嘴型有没有，看嘴型就往前嘟呢，那我们发这个就是类似注音的乌的那个声音乌。 OK，再来第二个，这时候我们又出现那个拉丁文的 O， 但是上面加上一个帽子，那嘴巴打开还是维都 O O， 大家有发现到吗 ？O， 好，所以这个 O 跟注音的 O 也差不多。那第三个就是字写，就是拉丁文的 O， 但是发音有点不一样。就我们看嘴巴就拉，下巴拉开更大，所以我们看到这三个，那这个嘴巴大，然后发音 O O， 有没有？所以这个音在注音没有，所以我们没办法用注音来标记，我们只好就记住嘴型。来，我们再把这三个发起来，第一个乌、哦、啊。好，这个就是我们的
九个音，十个字，然后这九个音都可以单独作为一个韵母，然后它也可以加上其他的尾音结合。好，补音到此，谢谢大家。